是我的主，主是中文字的主。引领就是带着，引领我走一路。可是太多了，我们要省略掉，就用引领我走，就省略掉一，这样是对的意思。一，这是路。高山，这个是山，高山深谷滑下来，高山或低谷，都是你要比上面的你，就是比神，而不是比人，都是你，是你在保护安抚抚慰。万人，万人就是众人，众人中唯独就是一个，唯独你爱我，认识就是了解，认识我，永远就是长长的不断，永远不变，转过来，的应许，铁证promise。永远不变的应许，这一生都是祝福，胡子，可是我们把它美化，变成了心胡。这一生都是祝福，一步又一步，这是我们省略掉。一步又一步，这是恩典的路，恩典之路。你爱，你手，将我紧紧，紧紧就是用手把大拇指扣住，紧紧的抓住。抓呢，可以直接回来，可是我们把它美化，紧紧的抓住，一步又一步。这是盼望，把手食指放在头额，就是希望的意思。这是盼望之路。你爱，你手，牵引我走这，不要用走比较雅观一点，就是走这个人生的路。最后面因为是过年，我们跟大家最后说，我们愿神祝你新年快乐、健康、平安，愿神祝福你。